会瞬间闪回到你青涩的脸，似水柔情的画面，怎么不思念？回到晚霞，浮动从前，凝固点，却道不尽这一遍。看过许许多多分分合合爱恨的画面，多少悲凉到尽，还不如初见。若只如初见，好像一切就在昨天。那么爱我的你，近在眼前，说不出的强烈。若只如初见，只但愿你能在我身边，让距离从此不再这么疏远。若只如初见，只但愿我能触你心间，让你我把这温欢从此同前。张小姐，你想怎么样？这事儿该怎么办？你可要想清楚了。朝廷命官跟一个青楼女子，你觉得可能吗？你要只是玩玩而已，到此为止。我可以原谅你，不然，这样吧，给你2日考虑，我后日等你答复。袁友，刚才合奏到哪里？我们继续。云友啊，听妙香说，那个张希珍她又来了。他来干什么呀？那个张希珍，他知道我在青楼待过的事情了。啊？他怎么知道的？再说你就在翠云楼待过几天嘛，那也算呢。我们现在住在董公子这儿，人家就可以说是朝廷命官包养妓女。女儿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啊？好不容易有了个好着落，转眼就变成这个样子了。您说，这该怎么办呢？没事儿，没事儿的。董大人，您在翰林院待得好好的，为何要辞官呢？唉，王大人，东某进京为官以来，夜夜失眠头疼，隔三差五鼻血不断，这全身奇痒啊，不挠到出血，难解其恨呐。我是天天饱受折磨，我的心智已濒临崩溃。现如今，只要听到“董大人”3个字，便心中烦乱，几近癫狂啊！我。哦，如此严重，所以恳请批准辞官。那这样吧，请董大人，董兄，我报皇上审批。什么？
辞官还要报皇上批复。对呀，难道董兄不知道？啊，也难怪，辞官之事10年难有一次，难怪不知啊。哎，这要等皇上批复，岂不是要等上很长的时间？等上3、5个月那是至少的了。别无他法。哎呀，董兄，近期圣上龙体欠安，无心理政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除非什么？除非找到首辅大人，求他找皇上批一下，肯定没问题。昨天来找我，让我2天之内给他答复。那你想怎样？我去了趟吏部。去吏部干嘛？我想把官给辞了。什么？你不做官了？哎，我本来想碰碰运气，看看能不能把辞官的手续尽快办了。谁知道这种事要等皇上的批复，需要3到5个月。哎，弟兄啊，我现在是黔驴技穷了。东兄啊，这退一步海阔天空，争一步头破血流。我当然非常希望你和杨云友在一起，可你现在做的的确是无谓之争啊。李大人，云友，大人能否找个方便的地方？云友有事请教。走到府内说吧。是，大人。云友姑娘，请坐。门不要关，半掩即可。云友姑娘。云友姑娘，你找我有何事？大人，我来是想问问，如果张熙真报官，董公子罪有多大？按大明法律，恐怕不轻啊。如果我跟董公子并无男女之事，那又如何处理？如果能证明，那自然无罪。只是声名受损，至多罢官。云友姑娘，你是说？大人，云友虽然在青楼待过，却总算逃过一劫。到现在都是处子之身。处子之身？你跟思白？董公子对我尊重有加，从无半点亵渎之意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就好办了。大人，我还有一事不明。请讲。如果无罪，为何还要罢官？云友姑娘，你身为处子之身，虽然可以证明你和思白没有男女之事，但不能证明思白不打算和你有男女之事啊。李大人，我明白了。你的意思是，因为我在青楼待过，只要我与董公子在一起，便是玷污了他的清白，便要罢官。那如果按照这个说法，只要董公子做官，便绝不能娶我。
云有姑娘，我说的话很残忍，但却是事实。按大明法律，严禁朝廷命官与岳虎通婚。一经查实，杖打60，强令离异。如有儿女，仍为贱民。四白一直为此苦恼不已，多次问我有无变通之道。他是希望你们的子女不要因为你的身份受到影响，沦为贱民。李大人，云游以前不知道这些律例，现在知道了。我先告辞了。董公子回来了啊，云有呢？啊，妹妹昨晚没有睡好，已经睡下了。这么早就睡了，没不舒服吧？没有。那杨伯呢？哦，他已经吃过了。哦，我本来还想和他喝2杯呢。董公子，你快吃吧，汤快凉了。收了吧。妹妹，姐姐，看见董公子了吗？董公子一看见我，就问起你和杨老伯，我就按照你说的，告诉他你睡了。妹妹，我看董公子很难过，他连饭都没吃就让收了，还让我带些饭菜来给你。姐姐，我想拜托你一件事情。妹妹，你说。我想你抓紧时间，把我们的行李都收拾一下。妹妹，你这是……不要告诉董公子，还有阿福。好吧。哎呀，妹妹，你跟董公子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姐姐，你就别再问了，我以后会告诉你的。妙香，妙香，阿福，哎，小心给人看见。怎么了？要出事儿了！出什么事儿了？昨天晚上我看见少爷在写字儿，刚写了没2个字就给撕了，撕了又写，写了又撕的。他都写什么了？我想啊，少爷可能有什么事情心烦，今天等他去了翰林院，我就从废纸堆里拿出来这一张。父亲大人及母亲大人，孩儿时运不济，得罪首辅张大人之女。
不日将面临牢狱之灾。牢狱之灾？牢狱之灾？对啊，董公子不肯娶那个女人，怎么就有牢狱之灾呢？我也不知道啊，这下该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要不我去问问妹妹？哎，不行不行，要是少爷知道了，我拿他的线，那我怎么办啊？什么时辰了？申时了，小姐。董公子那边还没来人吗？没有，小姐。好了，让赵宝背轿子，明儿一早去衙门。是，小姐。小姐，一名叫杨云友的姑娘说要找您。杨云友？她来干嘛？让她进来。是。杨云友，见到我家小姐还不跪下？你来干嘛？董其昌呢？董公子没来。他为何不来？张希珍小姐，如果真的想得到董公子，那么请小姐不要再逼迫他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敢来训我？云友是杭城瘦马，自然跟张小姐有天壤之别。只是云友知道董公子的脾气，也许对小姐有好处。你为何要来告诉我这些？云友是岳户，跟董公子萍水相逢，被董公子连续收留，当做正经人家女儿看待。没想到，却害了董公子，云友心里不安，于是前来跟大小姐澄清事实。拿你当做正经女儿家看待，那我倒奇怪了。怎么会没成亲就住到一起去了？董公子是正人君子，跟云友从无肌肤之亲。嘴长在你身上，怎么说还不由你？云友没有撒谎。你来找我，仅仅是为了告诉我，你和董公子的清白吗？我来找小姐，只是希望董公子不要因为收留我而受到伤害。那你想怎么样？如果小姐认为我住在董府让你生气，也许我可以离开京城。你倒是聪明，拿离开京城来哄我。谁知道你们不会在别的地方相会？小姐，董公子跟云友之间是不可能的。云友是岳户，大明律法规定，朝廷命官与岳户之间通婚，必须离异。若有儿女，儿女也将沦为岳户，永为贱民。您认为，董公子会跟这样的我相结合吗？可如果董其昌跟了我，心里还想着你，那我和董其昌在一起，还有什么意思？小姐，你是想让云友死吗？你死了，他反而更忘不掉你。我要这样一个心里装着别的女人的董其昌干嘛？那还不如让他在牢里待着，让他恨我。最起码，他能记我一辈子。小姐，如果你想让他忘了我，这事不难。
怎么办？我想，我可以嫁人。如果我嫁人了，自然就断了董公子的念想。那么慢慢的，他就会把我忘了。真的？你要敢耍滑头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阿福，哎，我有件事要嘱咐你，明日官府可能会派人来找我。如果到了晚上我还没有回来，你就把这封信带回松江，交给老爷和夫人。记住，从现在开始，你要随身带着这封信。这是路上的盘缠，收好了。董公子，妹妹请你今晚去她房里用餐。啊，我正要去看她呢。妙香啊，你告诉小姐，我刚回来，洗把脸就过去找她。嗯。好，你看，我这有2包东西，一包是给你将来成亲时的贺礼，我先提前给你；另一包是给云友的，里面有一些房契，还有一些银两，你明日替我交给他。是，少爷。妹妹，董公子刚回来，他说一会儿就过来。行李我已经收拾妥当了。姐姐，今晚可能要麻烦你去偏房住一晚上。我跟董公子有些事情要商量。好吧。你死了，他反而更忘不掉你。我要这样一个心里装着别的女人的董其昌干嘛？那还不如让他到牢里待着，让他恨我。最起码，他能记我一辈子。小姐，如果你想让他忘了我，这事儿不难。怎么办？我想，我可以嫁人。如果我嫁人了，自然就会断了董公子的念想。那么慢慢的，他就会把我忘了。
云友，答应我。答应你什么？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不要哭，好吗？云友答应你。来，我们喝酒。我真无能。怎么了？云友，我答应过你，不能让你受任何的委屈。可是，我董其昌真是无能啊！我，公子，云友很幸福，云友没有受委屈。我现在流的眼泪，都是幸福的眼泪。公子怎么会说我受委屈了呢？我有好多话想告诉你。什么都别说了，我都知道。想好了吗？云友，云友，相公，对不起，请让云友这么称呼你。妻的心里早已把你当做自己的郎君。只是云友命薄，承担不起这段缘分。相公，戚原以为只要没人知道我曾经是瘦马，被绑入青楼，便可与相公长相厮守。昨日妻才知道，这原来是妻的痴梦。云友，人不只是昙花一现。谁触碰了心的孤单？情就在那停留搁浅，眼空留有繁星点点，总有飞舞蝴蝶翩翩。谁能让爱花好月圆？一世情缘，月色沉默呀，在春秋冬夏，委屈了那朵流着泪的水莲花，在湖面挣扎，不为让人放心不下，要背负它多少个四季年华。
色成诺亚，在春秋冬夏，化成了一座伤冰冻的水莲花。他还在牵挂，拼命咬住你留的疤，是那片水面倒映的容家。他还在牵挂，拼命咬住你留的疤。亲，小姐，你可是稳坐钓鱼台呀？啊？师叔，等你老半天了。哦。哎，快给申大人尝尝。啊。哎，这是什么糕点？如此精细。如意糕，皇上赐的。怎么了？皇上赐的，我可不敢独享啊！我得带回去，跟我老父老母一同分享。行啦，你吃吧。回头你把那一盒都拿回去吧。哎，谢谢小姐。哎，我说大小姐啊，您一早叫我来，应该不只是吃糕点吧？昨日，杨云友来找过我了。他告诉我，他会离开董其昌，回杭城去嫁人。他让我别逼董公子太紧。小姐，这可是好事情啊。不过啊，我怕他耍滑头，就派人盯着。可董公子那边该怎么弄啊？董其昌那边啊，就交给我去做他的工作。他是一个聪明人，只不过是一时糊涂罢了。我想啊，他应该不会敬酒不吃吃罚酒的。好，那就看你的了，师叔。啊，小姐，你就放心吧，这事儿啊，包在师叔身上了啊。少爷，少爷，杨小姐他们都不见了。他们一早就走了。啊？那我东西还没给他们呢。阿福，你现在赶紧去吩咐府中所有的人出去寻找，嘱咐他们一声，找到我必有重赏。是，少爷。云友，云友，公子，我回来了。少爷，少爷，你怎么了，少爷？少爷，阿福，找到云友没有？李大人来消息了，说让您去找他一趟。姐姐。我真的舍不得你走，傻丫头，女大当嫁。现在我啊，把你托付给刘向大哥，你们一定要好好的，开开心心的，这样姐姐才可以放心走啊。
哎，夏雨，上路吧，交给我你放心，啊。对啊，天素姐姐，放心好了，有我在呢。要是有人敢欺负小妹子的话，我一定第一个就跟他拼命。又不是什么生死离别，要是抢了，回来看看就好了。对，大野牛说的对，也不过几日路程就到了。他们说的对，要是想念灵儿的，咱们随时都能来看看她。正好，我也可以顺便管教管教我的小徒弟。陈兄，我军中书记官的位置，一直会给你留着的。哎，季如愧不敢当啊。天素和巨如经历坎坷，能认识几位兄弟姐妹，甚为高兴，请受天素一拜。天素姑娘，我们都是自己人，不必多礼。哎呀，你们行了行了，快走吧，别磨叽了。哎，不过你们要是结婚的话，可一定要告诉我们啊，我们还等着闹洞房呢。闹洞房？你还没闹够啊？哥，小妹子她这么快就欺负我了。什么事情如此好笑？闹什么洞房？哎，都不许说，不许说，没事没事啊。哦，送君千里，终须一别，告辞了。告辞。告辞。告辞。走吧。师公啊，明天是你大喜的日子，想吃点什么好吃的，哥去给你做。吃好了好上路啊！哎，董兄，你说这张希珍是什么意思？既不提告，又不找你，是不是这件事就这么算了？如果他找你提亲，你怎么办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你要从了，从此飞黄腾达；要是不从呢，马上就会有牢狱之灾。该怎么选择，显而易见。大人，董大人，什么事？师空明日执行死刑，启贤狱卒问他临走前跟家里人留点什么话，他说他要见董大人。见董大人？为什么？他说他是董大人同父异母的兄弟。同父异母的兄弟？哼，笑话。那我们就不管他了。哎，慢。他的俗名叫什么？他俗名叫贾仁。贾仁？我不知道是不是他，带我去看看吧。董兄，且慢，这个贾仁是个惯骗，你当心上当受骗。如果他真是你的兄弟，他有没有什么特征？你这里怎么有个胎记呀？他的右肩上有块红色的胎记。你马上去看一下。是，大人。董兄，你有兄弟这事儿，怎么从来没听你说过呀？我是有个叫贾仁的兄弟，但是他是个私生子。我们董家亏欠了他们母子俩，我一直希望能为他们做些什么，来弥补过去的过失。我多么希望师公和贾仁不是同一个人。大人，您请。
董兄。董兄弟，你救救我！我是假人呐！假人，没想到真的是你。唯恐这春不久就归呀，那花与花在都芳菲呀，恋恋不舍有一些挣扎，却没办法不爱上他。你是他命中注定的花，转世寻找尘埃宿命吧，恰似情浓一生水墨画，画好远远的表达，挥过去的那似水年华，别人依然属于他的花。在都芳菲呀，恋恋不舍有一些挣扎，却没办法不爱上他。你是他命中注定的花，转世寻找尘埃宿命吧，恰似情浓一生水墨画，画好远远的表达，挥过去的那似水年华，别人依然属于他的花。转世寻找真爱宿命吧，恰似情浓一生水墨画，画好远远的表达，挥过去的那似水年华，别人依然属于他的花。